寒冰天使，国民党的立委杨玉兴看护不告而别，他在上午开了记者会，指控这一名一名看护说谎，而也因为事出突然，杨玉兴根本来不及寻找新的看护，这中间的空窗期无人照顾，再加上法律的规定，让他没有办法立刻请新人上任。身为立委，他也只能指控是法律漏洞，并且召开记者会说明看护逃跑的原委。请他要洗杯子，反正他也都不洗，拿来就是很脏的杯子。名列国民党不分区招牌之一的杨玉兴同一回开记者会，没想到为的不是法案进度，而是个人私事。去年八月，杨玉兴雇用的印尼看护在今年二月突然不告而别，至今行踪不明，离谱的行为让他相当不能理解。我就跟他说，好，那你十分钟要下来哦，我要上厕所，然后他就走了，然后我等了两个小时，看护就此一去不回。说谎之外，杨玉兴最介意的还是看护竟然指控他的先生动手推人，终于让杨玉兴忍无可忍，决定解约。他跟朋友说，雇主，推他，这种含血喷人的说法，我是觉得没有办法接受。真的，我就是很无辜的受害者，这生活每天要过生活已经相当的不容易。在新看护还没找到之前，这名印尼看护就不告而别，中间的空窗期杨玉兴将无人照顾，身为立委他却无计可施，对现行法律他无奈以对，未来将主动修法。